众所周知，漫威电影宇宙的设定十分宏大，各个作品之间环环相扣，各种细节彩蛋穿插其中。然而，也有一些挖的坑到现在还没填，到现在都仍是未解之谜。今天我们就来盘点一下那些漫威中还没填上的坑。在原著漫画中，满大人是钢铁侠的宿敌之一，但在钢铁侠3中出现的满大人却只是基利安找来的一个演员。这一改动曾让粉丝一度感到非常不满，又随着复联4钢铁侠的牺牲，这两人的对决可能再也无法在电影中重现了。在无敌浩克中，班纳找到了兰博士，请他帮忙抑制自己体内的浩克。之后布朗斯基也找到了这里，他要求兰博士让自己也拥有浩克那样的能力。经过实验，布朗斯基成功变成了憎恶，而在实验过程中，班纳的一滴血滴进了兰博士额头的伤口，使他也发生了变异。这里其实就是反派大头目的诞生。在漫画里，大头目和憎恶是绿巨人最著名的宿敌，而大头目拥有极高的智商，是浩克最难缠的对手。只可惜迟迟等不到浩克的作品续集，看不到这一段剧情的发展。在美队3中，巴基在泽莫的影响下再度暴走，复联成员纷纷上前阻止，但可惜都不是对手。在寡姐被冬兵按住的时候，他来了一句让人摸不着头脑的台词。但在漫威的这些作品中，并没有提及过冬兵与寡姐的历史，这里可能沿用的是漫画中的设定。冬兵曾是寡姐的教官，两人还曾发展过一段恋情。在美队2中，美队一行人抓到了9头蛇的卧底，在天台威胁他说出有关佐拉算法的事。这时他说出了一连串的人名，有史蒂夫·罗杰斯、布鲁斯·班纳、斯蒂芬·斯特兰奇、开罗的电视主持人、国防部副部长、艾奥瓦城的高中毕业致辞学生等，其中大部分都好理解，都是超级英雄的本名。国防部副部长身居要职，也合情合理。那这个电台主持人和毕业致辞学生就让人摸不着头脑了。其实这个高中生是漫威的另一位还没在电影中亮相的角色新星诺瓦，而这个电台主持人就还得等漫威亲自解答了。在奇异博士1的最后，道心破碎的默杜离开了卡马泰基之后，他找到了当初那个全身瘫痪而通过魔法康复的潘伯恩，并说他是偷魔法的贼，随后从他那里吸走了魔法。按道理，在之后的剧情中，默杜应该会黑化成为反派，但在之后的作品中再也没有了这部分的下文。在海拉重回阿斯加德之后，他去到了奥丁的宝库，一把推倒了无限手套，并说这是赝品。仔细看的话，就能发现这只手套是右手，而灭霸的那只则是左手。至于奥丁为什么会收藏有一只无限手套，至今仍是一个未解之谜。在萨卡星的决斗场塔楼外，我们能看到历届冠军的头像雕塑，分别是绿伤浩克、马面雷神、阿瑞斯、雷神、类人体、双头人，说明这些个角色都是真实存在于 MCU 中的，只不过目前都还没能看到这些角色的亮相，可能在未来的作品中，随着多元宇宙剧情的扩张，这些漫画中的角色都会相继亮相在观众眼前。在电影《蜘蛛侠：英雄归来》的最后，蜘蛛侠制服了秃鹫，将他送进了监狱。在这里，秃鹫遇到了一个纹着蝎子纹身的狱友，这其实就是蜘蛛侠的著名反派之一蝎子人。他向秃鹫询问蜘蛛侠的真实身份，但没能如愿。看这架势，在他出狱后肯定是要闹出不小的动静，只可惜在后续的几部作品中都没再看到他的身影。你还知道漫威有哪些还没填上的坑吗？欢迎在评论区分享。